我终于来到了阿里山，到这里拥抱自然，享受宁静。同样，这里也是千年林木的家园和观赏自然风景的圣地。林中的小火车，东升的初日，都是不可错过的体验。跟着包包一起前往阿里山吧。萨瓦迪卡，包包卡！我现在呢还在酒店，准备出发阿里山了。这趟行程真的是非常非常期待呀！那如果你也期待这部影片，不要忘记给我订阅点赞。那我们就准备走着。今天穿了一身亮衣服，到森林里面应该会很显眼。哇，艳一点。阿里山下。我得先吃个晕车药，我看那个山路我有点慌。这边呢就是海拔2216米的阿里山森林游乐区。山上的温度呢现在也是有点低了，不过还好可以忍受。更衣。可购票处，还好我已经买好票了。好，一个可以，对这样可以了。好，谢谢。把门票验好，就拉着行李开始上山。其实在这边订酒店的话，酒店会有接驳车，你来之前最好是联系一下酒店的接驳车。如果不叫接驳车的话，就可能像我一样疯狂迷路。找到了，高山青大饭店。刚才呢，在游客中心这边也是询问了一下，然后这边工作人员跟我讲说，进去的方式呢有这种游园车，然后还有火车，还可以步行。我现在呢精力比较足，我还是想步行一下，而且他给我推荐了一条园区内唯一一条可以走的铁路线儿，他特别推荐我去那一条。他也担心下午的话，天气可能会有突变，说下雨啊，会让步道比较难走，所以我现在要趁早先进去走。哎，我的神呐！这一个大坡上来我就已经开始喘了，还没开始徒步呢，我的天呐！下面就是铁路道哎，那个上山的小火车应该就是从这边走，然后那边全是老树林，这边这个树木，你们感觉一下，这还没到最大的那个呢，这是我的手，这是这棵树。这边是绵月县的观景平台，全是雾，已经看不着外面的景色了，白茫茫的一片。这边这个绣球花好像在因他农山看到的那个花一样，很像哎。下面那条道是往神木走，我现在要往沼平车站。下来了，感觉这云雾触手可及啊！
买了一杯饮品提提神，然后我准备往那个水山巨木那边走。真的看地图好像都明白，工作人员跟我讲的说怎么走，好像也挺明白。进来以后就不明白了。好像是这条吧？说从这边下去看见一条铁轨，就是管理所的左侧。水山巨木啊，这条道就是那个可以走的铁道。哇！这条步道好少的人啊！此时的我呀，真的像有点把手机相机都扔掉，真的感觉说让你心灵上的那种冲击感，用视频真的是很难把它拍出来。当你走在这种满是古木的森林当中，对自然的那种敬畏感真的会油然而生。哎，你好。他们在这边是在拍照呢，比较特别的。哇，这棵树好大！给你们看看这棵树到底有多大。看见猴子没有？哎，刚走了，刚走了。啊，这棵树好大！我的天啊，这棵树比刚才那棵好像还大。比一下这几棵树，就知道后面那棵有多大了。这一株呢，就是阿里山最粗的水杉巨木，树高54米，树围超过16米，树龄大约有1000年了。据研究，是由10株块木合并而成。前面已经看到大路了，上大路应该能快点儿。在找平车站呢，准备休息一下。这一圈走的，我没想到走的也时间蛮长的。补充一下体力，然后准备往神木线出发了。豆干。好了，补充好能量，继续往神木线出发。太阳出来了，但是那边还是云雾缭绕的。姐妹潭，这个是妹潭，姐潭还在前面。传说过去山中有一对姐妹，因为同时爱上了同一名男子，却不愿伤害手足之情，
于是双双投潭自尽。这里因此有了姐妹潭的称号。这3颗就是3兄弟，边上是2姐妹。啊，这是4姐妹。这边真是兄弟姐妹都齐了。这个景点叫做金猪报喜，从这个角度看，真的有点像只猪哎。那个，你看，这是鼻子，然后这是耳朵，然后这是它的身体，真的好像哎。这边是人工林了。人工林，但是是1947年的时候种植的。没给他吃。这边就是守正宫了，上面还在修缮，附近也是有好多吃的。我不行，今天体力消耗太大了，我非常能吃。今天走到哪儿有吃的就要吃一口。好一个马告，一个要什么山猪肉啊？马告也是猪肉是吗？马告是我们这边的一种胡椒。胡椒啊？对。哦，然后它是胡椒调味的猪肉肠是吗？对，猪肉口味。哦，它是一种香料，可是它这样就没有原味的味道了。哦，好，没关系。这个是马告令，还有一个特别香味，有没有？这个是马告令。对。闻着有点像柠檬草的那个味道。对。也很清新的，跟那个有点姜味，有没有？是，它就是这两个结合在一起。哦，这个也好吃，马告这个香肠，真的有点柠檬的那种味道，好吃好吃。又一次吃饱喝足，又一次出发。3代目往这边走啊。从巨木群栈道这边赶快走到火车站，因为4点半就已经是最后一趟列车了，现在是4点05分。一个人？一个人吗？对，是的。好，一个100。好，这一张票已经买到啦，是100台币。好，到阿里山站准备下车啦。今天的这个阿里山园林区的徒步呢，也就算是结束了。明天早晨的3点钟，我会起来买上山看日出的火车票，很希望能看见日出。那我们就明天早晨见啦。
觉啊！现在早晨的3:23，准备去抢票看日出。今天有没有日出不知道。能看到我吗？好像看不到。但是我现在看见的天空上面能看见星星，那就说明今天应该是晴天。哇，那就有机会看到日出。零零散散的有些人了已经。因为这个车票呢是只有在每天早晨发车之前的前30分钟才开始售票，而且票量非常有限，所以就真的要早点来。你好，一位。拿到了阿里山到柱山的柱山线票。哇，怎么上面人好像更多了？谢谢。检票。等车，等车，等车。我真的感觉好多人啊，感觉一下就没票了。那边还在陆陆续续的往里进。我觉得他的票不止150呀，还在不断有人往里进呢，可能只有150张。到找兵车站还要再上50-60人。月台跟车厢的缝隙比较大，20多分钟的车程，那现在已经到不急啊，不急。5点17分日出，今天是，好像还要上那个观日平台上面去看。哇，看这个天，我觉得今天有戏，有戏。所有山脉的例行解说哈，365天不一样哦。今天会在这边出来，站在这里就今天的正中央。柱山的海拔已经到了2451米，比下面又冷一点。现在在等日出。能看到一部分，我这也算是看到了半个日出，半个日出，还行还行，总比什么都看不见强。延时摄影呢，拍的好像是不太理想，但是无所谓了，看到就很棒了。人生不是重在体验吗？哎呀，这边还有小吃，吃点东西暖和一下。来，谢谢。哦。来一碗综合的肉丸笋子汤。啊，真的吃上好舒服，好暖和啊！刚才冻死我了，真的没人给我看设备，我只能自己看着，也买不了东西吃。好，没有关系，没有看到日出记录都行哈，尽量深呼吸。阿贝的话改变了我的主意。我想了一下，我今天就不去奋起湖了，我要在这边吃饱喝足，然后走下去，顺着山路走下去。然后他说5公里左右。
5公里不算啥问题啊！哎呀，猴猴过来要抢吃的吗？你这猴猴。我吃了一个吐司，一个蛋饼，一碗综合汤，我现在已经是非常的饱。一会儿我就走下去，奋起湖放到以后有机会再去。就像这边这个讲日出的大叔讲的，这么好的地方，多吸收吸收分多精，比啥都强。下山啊！刚看的，上了这么半天才看的。台湾铁路最高点2451米。什么动物在叫？走在这边的路上，你能听见两边的树丛里面会有那种刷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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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声音。这边是绵月县的观景点。回酒店退房去，然后就下山了。啊，山上没待够。怎么办？山上真的好舒服啊！好了，我现在已经退了房，拿好了行李，准备下山前往台南。那这一集整个阿里山的行程到这边也就圆满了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一集阿里山的行程，不要忘记给包包订阅、点赞、评论、分享，感谢大家支持，我们下一集见喽，拜拜！进花絮，好混乱啊！完蛋，我的水洒到包包里了，东西全湿了。哇，这个山路真的是还蛮转的，低头弄包就会很晕，然后看见美景又很高兴，看一会儿又会晕车，这全程真的好混乱。春困秋乏夏打盹。睡吧。早上7点多起来赶车，然后还吃完饭，胃部的血都开始消化了，缺氧，然后又开始想睡觉，好困。现在真的好想有张床睡一下，好困啊！天哪，我现在困的眼睛有点睁不开了。休息一下，等消化消化，然后再继续走。好，等我一下，好。City 不 City 啊？
抱抱啊！抱抱啊！大自然里走路，CT 不 CT 啊？不 CT 啊？啊，好不 CT 啊？啊！撤退！走个山路回去。哎呀，不走了，那边太黑了。那边太黑了，我还是走那个楼梯吧。超强啊，贝！我们阿里山的1000年的快木，阿里山快木就是这样。为什么阿里山蚊虫都没有，空气这么好？啊，它会释放很多精。它里面有这种油，来给你涂一下。我刚才涂过了，对啊，蛮舒服的，很舒服，肺活力非常好。你看阿贝73了呢。哦，身体真棒。每天要上来喂人自己。哦，是。这个你要随身携带，蚊虫细菌，我们手机里面都有啊。你们它快木精有功能 ，Google 它会告诉你。狼真冷啊！他们说能再往上走一走的时候，可能能看见一点，冻死我了。这边风好大啊，这边是山上，风特别大。自以为是，这是一起下山的阿公阿妈。可能走太快了，后面的阿公阿嬷走的比较慢，所以就没跟上来。我走路算快的，所以我把下山的这些阿公阿嬷们都已经甩到身后了，我自己就一个劲儿的往前冲。哦，所以他们刚才是从这个柱山观日步道，他们从上面下来的。我是走的大路，走这个小路会快一点儿。所以我说，为什么他们比我速度快，走我前面去了？压力山大，这么多素材怎么剪啊？素材好多啊！我昨天一天好像拍了100多个 G 的素材。帮忙刀，早餐券神符。刚才去吃饭去，然后饭店那老板问我，你为什么有2张券？我说我住的双人间啊，我只有1个人，所以我有2张券。说你这个券有用吗？你拿回去吧。然后他说不用，没关系，拿回去辟邪就好了。笑死我了，让我拿回去辟邪，拿这个餐券让我拿回去辟邪，真的，他们的脑回路好强大哦。没了，拜拜。